前来献上最深的敬拜。这是圣洁之地，神在这里，设立宝座。在荣耀的敬拜里，我全心来敬拜你主，高举双手敬拜你主，在你大能荣耀光中。双手敬拜你主，在你大能荣耀光中，我与众天使匍匐看，我全心来敬拜你主，高举双手敬拜。双手敬拜你主，在你大能荣耀光中，我与众天使匍匐，深深敬拜你，我全心来敬拜。高举双手敬拜你主，我全心来敬拜你主，高举双手敬拜你主，我全心来敬拜你主，全心敬拜，高举双手敬拜。敬拜你主，我全心来敬拜你主，我与众天使匍匐，深深敬拜你。Still umgeben, behütet und getröstet wunderbar. So will ich diese Tage mit euch leben und mit euch gehen in ein neues Jahr. 所有美善力量都默默围绕，奇妙的安慰保守每一天，让我与你们走过这些日子，并与你们踏入新的一年。尽管过去的年日折磨心灵，
放重担压迫我们。主啊，拯救饱受惊吓的心灵，以那为我们预备的救恩。所有悲伤力量都奇妙遮盖，无论如何都期盼那安慰。在晚上、早上每个新的一天，上帝都将会与我们同在。若你给我们的来沉重苦悲，每一这忧愁痛苦的苦悲，主啊，从你良善慈爱的双手，毫不颤抖心存感谢你手。主啊，若你愿意再赏赐我们世上欢乐以及阳光亮丽，让我们纪念过去美妙岁月，把我们生命完全交托你。所有悲伤力量都奇妙遮盖，无论如何都期盼那安慰。在晚上、早上每个新的一天，上帝都将会与我们同在。今天，请让烛火温暖地燃烧，是你带给黑暗中的我们。或许这会引领我们再相聚，明白你的光在黑夜照耀，寂静深深地围绕我们展开，让我们听见那丰富声响，从周遭无形世界向外扩散。凡你儿女尽都高声歌颂，所有美善力量都奇妙遮盖，无论如何都期盼那安慰。在晚上、早上每个新的一天，上帝都将会与我们同在。Gott ist mit uns am Abend und am Morgen und ganz gewiss an jedem neuen Tag.
救我感谢，你为着我的罪，平时的世界流出你宝血，为我主我打来到你是阮宝座前，向你献上我感谢。你对心来告我，也会实施万世，救赎我亡命。我要歌舞你生命，对家己高永永远远，你手术奇妙的行路，耶稣我最高。到你是阮宝座前，向你献上我感谢。你为着我的罪，永世的世界流出你宝血，为我主我拿来到你是阮宝座前，向你献上我感谢。你对心来告我，也会实施关系，救赎我亡命。我要歌舞你生命，对家己高永永远远，你手术奇妙的疼痛，要耶稣我最高的路。生命，对家己高永永远远，主你表的疼痛，耶稣我要干的路，主我要歌舞你生命。
敬拜来阿乐，来尊重主名，你今世到永远，伊拢无改变。来敬拜，来求求，上帝圣有功。来敬拜，来阿乐主耶稣圣名。敬拜来阿乐，来尊重主名，从今世到永远，伊拢无改变。来敬拜，来求求，上帝圣有功。来敬拜，来阿乐主耶稣圣名。来敬拜，来阿乐，来尊重主名，从今世到永远，伊拢无改变。来敬拜，来求求，上帝圣有功。来敬拜，来阿乐主耶稣圣名。亲爱的救主，我要较亲近你，你甲我同行，陪我同担，你的听，好永远全永无改变。我一生要专心来服侍你，亲爱的救主，我要较亲近你，你甲我同行，陪我同担。听，好永远全永无改变。我一生要专心来服侍你，亲爱的救主，我要较亲近你。我同行，陪我同担，你的听，好永远全永无改变。我一
心要专心来服侍你。咱同齐用诗篇16篇来做咱的祈祷。上帝啊，求你保护我，因为我靠你。我的灵啊，你捌对耶和华讲，你是我的主，你以外我无福气。论到地上圣的百姓，因是极其好，是我所深深欢喜的。用别的神替换耶和华的，伊的忧苦要拿过天。因献电火的祭，我无要献。我的嘴唇也无要提起伊的名。耶和华是我的产业，甲我杯中的份额。我所用得的，你甲我固守。所量予我的地，实在伫真水的所在。我的产业实在真好。我要学到迄个教示我的耶和华，迷是我的心肠，也指点我。我常常敬奉耶和华，伫我的面前。因为伊伫我的正边，我就无摇拽。因为安尼，我的心欢喜，我的心快乐，我的肉身要安然徛起。因为你无将我的灵魂放下伫阴间，也无互你的圣的拄着朽烂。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欢喜，伫你的正手有永远的快乐。阿门。知你将如何，每时刻。
自是咧阮当面行，上帝在照顾你，上帝在照顾你，当你在过，当你转路，上帝在照顾你，上帝在照顾你。最工拢免失志，上帝在照顾你。无多坎坷危险面是，上帝在照顾你。上帝在照顾你，当你在过，当你转路，上帝在照顾你，上帝在照顾你。无论拄着偌大试炼，上帝在照顾你。你祝福是拢免压身，上帝在照顾你。上帝在照顾你，当你在过，当你转路，上帝在照顾你，上帝在照顾亲爱的姊妹，愿天父上帝照顾你。无论咱拄着什么种的重担，偌大的试炼，要记得，咱的天父上帝要真做咱的帮助。要记得，咱是上帝的囝子，咱是阿爸天父的宝贝。亲爱的姊妹，上帝要照顾你，无论拄着什么种的境遇，抓牢上帝的手。对你的内心讲，对你的心讲，我的天父在照顾我，毋免惊，有天父上帝照顾我，我就无惊慌。
姊妹，无伫惊，因为咱的上帝甲咱相合伫地，无伫惊，因为上帝要做咱的王国。上帝是摇花，伊是咱的石盘，是咱的瓦壳。伊是咱的上帝。是，摇花你是阮唯一的上帝。你伫脚要听我的祈祷，你伫脚要听我的祈祷，因为你是阮的上帝。除了你以外，我无别个上帝。至圣的上帝，求你监察阮的信心，求你监察阮的信心，阮独独要敬奉你。你是阮到代代无尽的上帝。亲爱的姊妹，伸出双手来祈祷。伸出你的手来祈祷甲领受，将你的重担交予上帝。伸手来领受伊的恩典，当作伊是咱的上帝。求求你听我的祈祷。求求你听我的祈祷。亲爱的姊妹，咱的上帝是以马内利的上帝。伫今仔阴暗，咱亲近咱的上帝，伫伊的怀抱，咱无搁再惊吓，因为伊要听咱的祈祷。主将无惊吓的勇气、甲信心，赏赐予咱每一个人。咱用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
将这个惊吓的心来交予伊。领受主耶稣讲，我将我的平安赏赐予你。一个你姊妹伫安静的时间。这段时间是上帝甲咱单独的时间，咱若有什么种的重担、土气，无通对人讲，咱就出双手，甲主讲，主我将我的重担交予你，主恳求你怜悯帮助我。摕掉我的看路，将你的气力加添伫我的心中。大大对上帝归罪，大大对上帝归罪，出声。求求咱的天地上帝，主感谢你听阮的祈祷。感谢你听阮的祈祷，主求你拯救阮的兄弟姊妹因的心内，因为阮的主耶稣讲，今仔劳苦背重担的人，要得到伊的怜悯。主今仔阴暗求你扶持阮，帮助阮。阮阴暗通安息伫主你的怀抱，享受阮一个无看路的暗暝，享受平安甘甜的困眠，祝福阮休困伫你的稳定甲慈爱。主听阮祈祷，主听阮对你的吐气，主听迄个心内艰苦，连吐气都无气力的阮的姊妹、阮的兄弟，主求你怜悯阮，主求你怜悯阮。主，阮要为着阮的亲人来祈祷，主，阮要为着阮的教会出外的青年甲囡仔来祈祷。我要举起祝福的手，为因来祈祷。求你将喜乐的灵放伫因的心内，互
因伫充满压力的课程，伫充满压力的工作，伫孤单软弱的时，主愿将阮的囡仔、阮的青年、出外的青年交伫你的手，求你怜悯所有阮的兄弟姊妹，当暗暝来临的时，你互阮得到怜悯。一日的看路，一日教业，日子怎样，力量也要怎样。听人祈祷的上帝求你怜悯，伫远远阮的亲人朋友，当时的兄弟姊妹，你是无所不在、无所不能。有时无甲阮三角地地的上帝，主求你怜悯帮助。主愿将阮年长的长辈交伫你的手中，分赐主你用加倍的疼，你好款待阮的士大人甲长辈，阮心中带有愿望甲满足。虽然你甲阮当时的兄弟姊妹做清气的心，守事正直的心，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有一个新的态度、新的力量、新的灵点伫阮的内面，主怜悯阮，主怜悯阮。咱同齐用主甲咱的祈祷来做咱的祈祷。阮伫天里的爸，愿你的名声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成，伫地人亲像伫天人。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伫初阮入日市，着救阮脱离咧歹的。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到代代无尽。阿门。亲爱的姊妹，愿恁平安，耶稣听你，圣神抱咱伫伊的行程，互咱有好的安眠。耶稣听你。